拼接架杆，松紧绳连接。平铺帐篷，架杆穿进柱部，注意架杆不要穿错，同色对同色柱部。织带捋顺，铁环插进架杆。先将3根架杆的一端固定好，对开门减少布料隙的，两人协助支起帐篷，布料拉到架杆中段更好固定。脚踩辅助绳，注意捋直织带。另外3个角都固定好。每根架杆上的3个卡扣都卡住。地钉在圆环内倾斜固定。织带缠绕架杆，将力作用在架杆上，系上风绳。先调短风绳，再用地钉固定，顺着织带方向固定，地钉倾斜，注意地钉钩向外。调节片打横更易调节，短风绳也同样固定。最后拉紧风绳，长短风绳各6根。帐篷6面均是双层，单独10步层卷起，两边向中间折，更加齐整。橄榄扣固定，整扇门帘卷起，注意拉链位置。门帘卷起，放在网兜下方，两端露出一点，刚好卡住。顶部长风绳方便使用。顶部10步网纱双层，将布折叠放进网兜。连接好的席上的插扣，地席可以搭配充气床使用，如果地席插不上，可以重新调整帐篷外部的地钉。两人协助固定顶部。顶部松紧绳缠绕架杆，勾在圆环上。顶部6角内部魔术贴固定。使用烟囱前先卷好布。连接部用拉链固定，两个帐篷门对门。拉链分公母，这样才能固定，两个拉链都从同一边拉。先固定好一边的拉链，调整好另外一边帐篷的位置，再继续拉拉链。从帐内会更好拉另一边。重新调整帐篷的位置，向外拉扯平整后下地钉。Top 围布的固定方式和连接部是一样的，注意不要弄反。拆卸风绳地钉和顶部。风绳按照长短分好收纳。记得先拆卡扣。所有拉链都要拉好。将3根架杆的一端先拆出，再拆另外3边。
一人抓2个风绳，对折，两边三角向中间折，再对折。将顶部和架杆包裹在帐内，2根织带绑好。